各位朋友，现在在 East Broadway， East Broadway 现在来这里买粽子，听说这里的粽子很好吃，所以就过来买了。大荣华 East Broadway 25号大荣华饼店。Hello， 唔該。五隻花生種，五隻綠豆種。花生種好多。嚇？係啊，十隻。嗱，條一條。糕点很多，不过我今天是来买粽子。两条花生，两条系豆嘅。系。仲差两条花生。我落去攞就得啦。嗯。攞两条花生俾佢就得啦。唔紧要啦，储够10条就得噶啦，求其唔使。加多两条绿豆啊。哦哦。你攞我哋落去攞。唔使。OK 啦。一共几钱啊？10条就27蚊5毫。27蚊5毫。27块5毛。因为我们自己吃，还有一个朋友，他很喜欢吃，也帮他买一点，所以每次我们是团购。所以每次为什么大家说为什么买这么多粽子？因为我们喜欢吃，然后还有一个朋友吃，所以就团购。所以哪里知道哪里粽子好吃就去哪里了，哪里都要试一下。好，这是为什么每天来川的坊都买粽子的原因就在这里了，因为我们自己吃爱吃，然后朋友也很喜欢吃。OK， 这里是人人大药房，就上次让我把粽子放在车上先，再拍两下这个意思。然后爬两行 East Broadway 去，爬两行，爬两行是，好像人人大药房。是那时候是给破坏的，因为我记得网上好像有说，人人有一个，其中一个人人大药房是有，白天是很稳定啦。这里是 East Broadway， 白天没事，就是晚上他们要闹事。图书馆，东北老会，这里是东北老会啊。好，喜欢看我的频道的朋友，请点订阅，然后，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。我们专门报道马拉松，华人社区的一手资金，感谢大家。